我是彭富发，今天能够很高兴来参加蔡教授的这个个展，看到那么美好的作品 ，very attract me， 非常吸引我。我对蔡教授可以说是第二次的见面，可是呢，第三次哈，第三次，记忆力比较差一点哈，这个年纪已经七十几了哈，所以这个总是会有点差别了。我在报章杂志以及艺术家的这个刊物上经常看到蔡博士的一些报道，尤其是我们世界论坛报的这个邱社长的报道，我特别努力在看。是，那么我这个很荣幸能够在这里呢能够大家交谈我是前中国时报跟智利晚报还有大世纪国际有业刊的一个媒体人，那么今天能够参与这个盛会是让我无比的高兴蔡教授呢，蔡博士呢，这个我们虽然只有三次的见面，但是呢一见如故，尤其我在第一次在一个很大的场合里边呢看到了他跟我们中国大陆的十大名家在举行大概是有几公尺，请问那个蔡博士，那张大作品，十公尺，这一张十公尺的大作品有十位名画家来把这个大作完成，蔡博士就是其中画作的一个这个代表人物，台湾唯一的代表来完成这个十公尺的大画作。这一幅大画作呢目前可以说是这个无价之宝，所以呢我也在那个时候呢跟他做了一个很完整的记录，可是呢因为那时候我跟蔡教授没有很熟，而且一方面我也不想说我把这些录下来的东西，因为这是智慧财产权啊，也不愿意说这个提供给人家，但是呢我这一次蔡博士能够邀请我能到这里来跟大家这个共同欣赏他的杰出作品呢，这个我在此呢要向蔡博士蔡教授道贺，祝这一次的个展圆满成功，也敬祝各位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各位。